我身为绝代剑仙，却从不拔剑，反而拎着一根螺纹钢，没日没夜的打磨。只因3万年前，在我即将参透天道法则时，这根螺纹钢突破了位面壁垒，带着不属于这个世界的重力加速度，直接把我砸了个重度昏迷。再次睁眼时，我没看到仙界的大门，只看到一个穿着奇怪短袖的少女。大哥，你终于醒了！工地食堂就剩这个了，没味儿，你凑合喝点，别去劳动局告我们高空坠物，行吗？后来，他莫名消失了。那碗没有味道的乌鸡汤，成了我漫长岁月里唯一真实的锚点。我花了3万年打磨这根螺纹钢，不是为斩妖除魔，而是为了破开这无情的天道壁垒，找到那个女人，然后向她索要高空坠物的赔偿。3万年了，今天螺纹钢上的最后一点红锈被我的剑意抹平，它现在看起来就像一根普通的、稍微亮一点的建筑钢筋，但它很重，重到我把它拿起来的时候，剑冢的地面直接沉了3寸。深渊暴动，夺龙破风，求剑仙拔剑就势。让一让！我抡起螺纹钢，对着虚无的苍穹，像敲碎一块玻璃一样砸了下去。咔嚓，天道壁垒碎了，露出一个黑漆漆的时空大洞。在1万多名修士目瞪口呆的注视下，我没有御剑，也没有捏诀，就这么提着钢筋一步跨了进去。身后的魔龙发出一声震天嘶吼，似乎想趁着天道破裂冲出来。我反手挥了一下钢筋，一道残影扫过，万丈魔龙的脑袋连同小半个天空被直接削平，灰飞烟灭。聒噪！我走入虚空，把修仙界死一般的寂静关在了门后。穿过壁垒，我的灵力被时空法则抽干了9成9，道袍碎成了破布，但我不在乎，只要神识还在，我就能找到它。我落在了一条泥泞的巷子里，天空下着暴雨，滴滴答答的水珠打在生锈的空调外机上。这里是地球，也是林清寒消失前待的地方。修仙界3万年，这里只过了3年。我的神识瞬间铺开，然后我停住了脚步，眼神在一瞬间冷了下来。找到了，但情况不太好。林清寒，你那个死鬼老爹卷了我们老板2000万跑路，负债女偿，天经地义。放下刀，乖乖去我们公司打工，1年还不完就10年，10年还不完，你这辈子就在我们公司打工。我说了，我没拿你们的钱，我连吃饭的钱都没有。拦住他！你刚才说没有让他去哪儿？你这个老六从哪儿来的？2000万是吗？我替他还了，还不够吗？够了！爷爷饶命！我神仙饶命！够了！你是3年前在工地被4楼掉下来的钢筋砸中脑袋的那个群演？我找了你3年，当年你给我喝了一碗没放盐的乌鸡汤，然后人就没影了。这根东西砸了我，高空坠物，加上我这3年找你的精神损失费、误工费。林清寒，我来找你要账了，你打算怎么赔我？我没钱，我现在连一碗乌鸡汤都买不起了。没关系，买不起乌鸡汤，就把你自己赔给我。余生很长，你可以慢慢还。你到底是神仙还是外星人？我是修仙的，练剑的那种。修了多久？3万年。不信？是理解了，我只是觉得3万年，那得多孤独啊。
我的手微微顿了一下，3万年109500个日夜，我以为我已经忘了孤独是什么感觉，直到他轻描淡写的说出这2个字，锅里的水开了，咕噜噜的冒着泡。我转过身，往锅里撒了1小勺盐。以前挺孤独的，现在不了。喝，有味道了吗？咸了。手指触碰到他发丝的瞬间，我的眼神骤然一冷，我察觉到了死气。地球没有灵气，这里的生灵寿命不过短短100年，而林清寒这3年积劳成疾，生命本源已经枯竭。按照凡人的命数，他活不过30岁。30岁，我闭了一次关，世上就已经过了几个沧海。30年对我来说，连1瞬都算不上。我等了3万年，绝不允许他只陪我几十年。清寒，我收回手，走到窗前，看着天空，原本漆黑的夜空，不知何时翻滚起了紫色的雷云。这不是地球的雷雨，是修仙界的天道雷劫。你想不想活得久一点？多久？久到星河熄灭，宇宙重归混沌；久到能陪我走完下一个3万年。窗外的紫色天雷轰然劈下，直奔这栋摇摇欲坠的出租楼。我没有拔剑，我只是抬起手里的螺纹钢，对着天雷轻描淡写的挥了一下，轰！足以毁灭一座城市的天道雷劫，被一根建筑用的2阶螺纹钢像打棒球一样，硬生生抽碎在半空中。跟我走。去哪儿？去一个连阎王都不敢收你的地方。我紧紧抱着林清寒，穿过了位面壁垒，周围是狂暴的时空乱流，每一道罡风都足以将大乘期修士搅成肉泥，但我把他护在怀里，没有一丝风能吹乱他的头发。扑通，我们落地了。修仙界南荒落日平原，空气中浓郁的灵气扑面而来。林清寒原本苍白的脸色，在灵气的滋养下，瞬间红润了许多。他好奇地看着周围几十米高的大树和天空中飞行的异兽，紧紧抓着我的衣角，但我却皱起了眉头。降落的地点偏了，跨越位面消耗了我太多灵力，现在我体内的真气贼去楼空一点都不剩。这是哪里？我家。哈哈哈！天降异宝，必是我青云宗的机缘。一个毫无灵力的凡人废物也配这种绝世顶颅？凡人，这块灵石足够你买下一座凡人城池了。把你身后的女人交出来，滚吧！你刚才说要买我的女人？前辈饶命！我瞎了眼，我不知道前辈是……晚了。我是不是给你惹麻烦了？记住了，清寒，在这方世界，只有你给别人惹麻烦，没有人能给你惹麻烦。天王老子也不信。我想修仙。为什么？你说你能活很久很久。为什么？如果我一直是个凡人，几十年后我就死了。我不想到死的时候，还是只能躲在你身后。3万年来，无数仙子圣女献媚求仇，只为沾染我一丝剑气。但只有他，只想陪我走下去。好。使女之体毫无灵根，经脉全被污浊之气堵塞，连给我们修仙者道业他都不配。滚下去吧，别脏了测灵台。站住！站住！我的人，你们也配评价？放肆！毫无灵力变动的废物，也敢来南荒城撒野！清寒，修仙界有一句话，叫大道无情，资治天定。但今天我教你第2句话。天若不给你灵根，我便把这天道斩下来，新百字给你铸一条。天道！
大本源，斩裂天道，抢夺本源，到底是谁？就算是中州那几位隐士的老怪也做不到啊！现在，谁还觉得他不配？我不是故意的，我控制不住力气。慢慢来，在这个世界除了我，没人能伤你。你就算把天捅个窟窿，我也能给你补上。你为什么不飞？刚才城里那些神仙都能在天上飞。没蓝了。那我们现在去哪儿？回我家。没有灵力，我们只能用脚走，这一走就是半个月。饿了，我随手用螺纹钢从天上抽下来一头6阶裂骨雕，拔了毛，用纯阳真火烤给他吃。这半个月里，他终于知道了什么叫修仙界的顶级软饭。渴了，我一脚踹碎千年冰胶的巢穴，取最核心的万年玄冰髓给他当水喝。困了，我就把方圆百里的高阶妖兽全部打趴下，让他们围成一圈给我们放风。半个月下来，他不仅适应了化神期的修为，甚至还胖了3斤。但外界却已经翻了天，修仙界的传讯自简满天飞，消息只有一个：剑仙陨落了。半个月前，我在剑冢外一击斩碎深渊魔龙，随后踏入虚空裂缝。在天下修士看来，这是我为了拯救苍生，与天外魔魔同归于尽了。既然天下第一人死了，那他留下的剑种，他积攒了3万年的绝世仙剑，极品灵丹，无上功法，就成了无主之物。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，修仙界比文剑更残酷。当我牵着林清寒的手，终于走到中州剑冢山脚下时，那里已经不是我记忆中清冷的模样了。既然天下第一人死了，那他留下的剑种，他积攒了3万年的绝世仙剑，极品灵丹，无上功法，就成了无主之物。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。诸位道友，剑仙大人为了天下苍生，陨落在虚空之中。但他老人家的道统不能断绝。今日我天罡都院牵头，联合10大圣地，共同开启剑种，继承剑仙遗志，斩妖除魔。什么继承遗志？说白了，就是来抢我的遗产。他们好像在说你死了。那我们还要进去吗？当然，拿我的钱去付你医药费，天经地义。站住！哪里来的叫花子？今天10大圣地在此恭敬剑仙，闲杂人等滚开！找死！阁下何人？为何敢在剑仙大人的道场撒野？天道本源，此女体内竟有此等神物！众长老听令，此人定是深渊妖魔的奸细，拿下他们，抽出那妖女体内的本源。门不是这么开的。你到底是谁？我是谁？
拜见剑仙大人！欢迎来到我的世界。这就是你住了3万年的地方？嗯。好冷清啊。以后就不冷清了。男人一动不动，他的身上落满了灰尘，生机一点点消散，身体渐渐变得透明，似乎下一秒就要和这冷酷无情的天道融为一体。那是修仙者梦寐以求的合道境界，一旦合道，便是神明，无悲无喜，无情无欲。就在男人即将彻底透明的那一刻，他突然低下了头，他从怀里掏出了那根早就生了红锈的螺纹钢。太淡了，那碗汤真的太淡了。连盐都没放。他拔出一根草，开始在螺纹钢上打磨，刺啦刺啦，火星四溅。我要回去，告诉他炖汤的秘诀。随着这句近乎执拗的呢喃，男人身上那股高高在上的神明气息瞬间崩塌。林清寒站在幻境里，看着男人日复一日、年复一年的打磨那根钢筋，1万年、2万年、3万年、109500个日夜。他把无敌的剑意封印，用最笨拙的方式，在无尽的孤独中，靠着回忆那一碗连调料都没放的乌鸡汤，死死拽着自己没有发疯。那是他在漫长岁月里唯一锚定人间的坐标。怎么了？是不是刚突破化神期，经脉逆行了？对不起，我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你等了那么久。3万年沉淀在钢筋里的执念，被他感知到了。有什么对不起的？我说过，我是来讨债的，只要你还在，这3万年就不算白等。你做什么？你刚修仙，还没学剑具。你不是不拔剑吗？你用钢筋保护了我3年，以后我用这把剑替你看着背后。我不做躲在你身后的凡人了，我要做你的剑士。接下来的3个月是剑种3万年来最热闹的日子。我在院子里种菜，他在悬崖边练剑，他体内有天道本源，修炼速度比喝水还快。加上我3万年的剑道，李姐亲自委招，他的战力已经达到了一个匪夷所思的境界。我甚至真的在剑种里搭了个古灶，每天炖乌鸡汤给他喝。这一次我放了盐，我以为日子就会这样平淡的过下去，直到这方宇宙走到尽头，直到那一天。那天我正在劈柴，天空突然毫无征兆的黑了，不是乌云蔽日，而是整片苍穹像一块被打碎的镜子，哗啦啦的剥落下来，露出背后漆黑扭曲，散发着令人作呕的死气的深渊。怎么回事？我明白了，天道在报复我。几个月前，我为了给林清寒重塑肉身，强行斩裂天道，抢走了一滴天道本源，天道有了残缺，规则变弱。天道在报复我。几个月前，我为了给林清寒重塑肉身，强行斩裂天道，抢走了一滴天道本源，天道有了残缺，规则变弱。而深渊里那些沉睡了10万年的远古魔神趁虚而入，直接撕碎了壁垒，全面入侵。不仅如此，天道法则甚至在暗中配合深渊，死死压制住了这方天地的灵气复苏。这是冲我来的。你在家待着，鸡汤还在火上，看着点，别炖干了。剑仙大人，救命啊！你跨越位面对天道反噬，体内早已没有一丝灵力，拿什么阻挡我们？乖乖交出那种天道本源的女人，我们可以留你全尸。若在这全盛之期，他们就没了。但现在，我只能给你躯壳。废话真多。不可能，没有灵力，仅凭凡胎肉体怎么可能爆发出这种力量？因为老子的肉身被这根钢阴淬炼了3万年。
天道，他在拉偏将。他不行了，杀了他！你敢动他试试？清寒，谁让你出来的？你在地球救了我一次，在侧天台救了我一次，在我的幻境里你等了我3万年，这一次换我来护着你。我不欠你了。我不欠你了。我看着倒在血泊里的林清寒，看着他苍白的脸和那句我不欠你了，我心里的某根弦彻底断了。我低下头看了一眼手里的螺纹钢，陪伴了我3万年，经历了无数次捶打杀戮，咔嚓，螺纹钢表面突然裂开了一道缝隙，紧接着第2道、第3道，这根普通的建筑钢筋终于承受不住我体内正在疯狂苏醒的情绪，片片碎裂，化作了漫天铁粉。没了我的螺纹钢，没了，死吧！魔神的利爪距离林清寒的心脏只剩1寸，我闭上眼睛，深深地吸了一口气，然后我对着剑冢的方向缓缓伸出了右手，整个修仙界在这一刻停止了转动。剑，我轻声开口，轰隆隆，中州地下沉睡了3万年的巨大地脉，瞬间被一股恐怖到无法用语言形容的力量强行撕裂。剑冢内那把被我挂在最深处，蒙尘了整整3万年，天下无人见过其真容的本命仙剑，发出了让万古臣服的咆哮。我身为绝代剑仙，这3万年来我从不拔剑，不是因为我喜欢用螺纹钢，而是因为这天下、这天道、这宇宙根本承受不住我拔剑的代价。剑来，这2个字我说得很轻，但落在整座修仙界所有生灵的耳朵里，却如同宇宙初开时的第一声雷音。轰！中州地下那条绵延10万里的顶级灵脉瞬间干涸，所有的灵气被一股蛮横到了极点的力量瞬间抽空。剑冢深处，那座连我平时都不愿靠近的死关剑池中，一抹光亮了。那不是五彩斑斓的神光，而是一抹纯粹的、极致的、没有任何杂质的黑。那把剑没有剑格，没有剑穗，甚至看不出金属的材质，它就像是空间被强行切开后留下的一道无法愈合的裂缝。这是我的本命飞剑，名叫魏王。3万年前，我将它封入地底，因为它的剑意太盛，盛到如果不封印，它每天都会自发的斩碎10几颗星辰。吃，魏王冲破了剑冢的青铜大门，以超越了时间法则的速度破空而来。此时，那尊深渊魔神的利爪距离林清寒的心脏只剩下最后半寸。魔神的眼中满是嗜血的狂热，林清寒则安静地闭上了眼睛。就在这半寸之间，时间静止了，物理意义上的静止，风停在了半空，坠落的碎石悬停在眼前。魔神脸上的狞笑僵硬得像一尊丑陋的雕塑，唯有我不受任何影响。我伸出右手，魏王悄无声息地出现在我的掌心，握住剑柄的那一瞬间，我体内那原本干涸的灵力瞬间被剑身反哺出汪洋大海般的恐怖真源。3万年的孤独，3万年的死寂，3万年对人间烟火的渴望，在这一刻化作了足以让这方宇宙重归混沌的怒火。我向前迈出了一步，缩地成寸，直接跨越了万丈虚空，出现在林清寒的身前。我没有去砍那个魔神，我只是拿着剑，用剑身的侧面像拍灰尘一样，在魔神那只巨大的爪子上轻轻拍了一下，啪一声极轻的响动，静止的时间轰然恢复流动。魔神的咆哮戛然而止，他惊恐地低下头，从他的爪尖开始，到他的手臂，再到他如山岳般庞大的魔躯，没有流血，没有爆炸，而是直接化作了最细微的黑色粉末，随风消散。一尊活了10万年，让整个修仙界绝望的深渊主宰，被我用剑面轻轻一拍，物理层面上彻底被从这个宇宙中抹除了，连灵魂都没能留下，全场死寂。满天叫嚣的深渊魔族，几百万头怪物，仿佛被人瞬间扼住了喉咙，一点声音都发不出来。剩下2尊深渊主宰吓得浑身疯狂颤抖，巨大的眼珠子里满是无法理解的恐惧。你到底是什么怪物？我没有理会他们，我弯下腰，用没有拿剑的左手轻轻抱起倒在血泊中的林清寒。他还没死，但气息已经微弱到了极点，那滴天道本源为了保护他已经燃烧殆尽。他睁开疲惫的眼睛，好丑的剑，没有你的钢筋好看。好丑的剑，没有你的钢筋好看。是挺丑的。你刚才说你不欠我了。
还清了，你以后不要那么孤单。我同意你还清了吗？我3万年的利息，还给了空间波纹巨拿命朕都还不完。没有我的允许，连阎王也休想在生死簿上写你的名字。你们真的惹错人了。我只是对着那片苍穹，对着那道100万丈的深渊裂缝自下而上，平平无奇地撩了一剑，唰！天地间突然失去了一切声音，10万围观的修仙者只看到了一道纯黑色的线从我的剑尖蔓延而出。这道线很细，细到肉眼几乎无法分辨，但它太快了，快到超越了光的概念。黑线瞬间贯穿了苍穹，贯穿了深渊裂缝，贯穿了逃跑的2尊魔神，贯穿了几百万魔族大军。再敢算计他，下一次我就斩了你，自己做着天道。巨大的天道法眼剧烈的颤抖了一下，然后像个受惊的鹌鹑一样迅速闭合，隐没在了云层深处。他服了，彻底服了。我收回目光，低下头看着怀里的林清寒。深渊被灭，天道屈服，法则之力重新洗牌，漫天降下了金色的灵雨。这雨水里蕴含着最纯粹的生机，落在林清寒的身上。怪物呢？死了。深渊呢？没了。你这就解决了？不然呢？留着他们吃晚饭吗？我把剑随手插在旁边的废墟里，然后我双手将它打横抱起。走吧。去哪儿？回家。你炖的无忌汤快熬干了。10万修士趴在地上，眼睁睁地看着那个刚刚一剑斩爆了位面、威压整个宇宙的绝世剑仙，就这么抱着一个穿着现代衣服的凡间女子，丢下了全天下最强的仙剑，一步一步走回了那个破破烂烂的剑冢。没有人敢出声挽留，也没有人敢去碰那把插在废墟里的剑。剑冢里那口地球买来的生锈砂锅还在土灶上咕噜噜的冒着热气，还好火候刚刚好，没有熬干。我把林清寒放在院子里那把破旧的藤椅上，然后走过去，掀开锅盖，浓郁的肉香和药材香气扑面而来。我盛了2碗汤，端到了院子中间那个石头桌子上，落日的余晖洒在剑冢里，给那些冰冷的断剑镀上了一层温暖的金边。林清寒披着我的宽大道袍，走到桌前坐下。我记得3年多前，在地球那个下雨的晚上，你也是这样给我端了一碗汤。那天没放盐。你当时说我欠了你高利贷，买不起汤，就把自己赔给你。现在，我刚才为了救你，差点死掉。我们是不是两清了？林清寒，修仙界没有高利贷，但有因果。你的命是我救的，你的天道本源是我抢的，你的修为，你的人，都是我。你想两清，门都没有。那我要怎么还？用剩下的所有时间，陪我走完下一个3万年。如果还不够，那就再加30万年，直到这宇宙重启，星河熄灭。好，我不跑了。夫君，喝汤啦。味道有点咸，但那是眼泪的味道，也是人间最美的味道。别人也是一片好心嘛。滚！中州谁这么不怕死，敢在这个时候触我的眉头？大人息怒，小的是来随份子的。天道意志，为了讨好我，不惜耗费本源化作人跑来参加婚礼。天道意志。
大人英明，这是小的用外面核心凝聚的世界石，主母带在身上，在这宇宙里万法不侵，气运加深，出门就算随便绊一跤，都能捡到极品仙。行了，礼收了，你可以走了。以后没事别在建筑上空打雷。是，小的一定静音，一定静音。你把天道吓成这样，这宇宙以后还怎么运转啊？这紫气不属于这个宇宙，属于更高的维度。怎么了？别动。区仙界也敢窥视，看来你体内的天道本源来历没那么简单。不是我干的，宇宙壁垒被撕裂了！是飞升之门，有人要飞升了！不是飞升，是上界有人下来了。区下界，浊气冲天，真是令人作呕。找到了，吾乃仙界大罗天帝座下接引仙使雷霄。下下蝼蚁林清寒，你体内怀有我大罗天帝遗失的鸿蒙紫气，更是罕见的先天道体。天帝开恩赐你飞升仙界，不信昏仙敌手，立刻会见仙旨，随本仙使回。天帝的使妾，可问题是，他要抢的人是那位剑仙大人的老婆啊！这仙使活腻了吧？那个，他们在上面应该不知道你的脾气吧？你在家坐着，这菜凉了就不好吃了。我很快回来。别弄得太血腥，今天是我们大喜的日子。好。放肆！哪里来的毫无下界蝼蚁，竟敢阻挡本仙使去路！滚开！下界蝼蚁不知死活，仙使降临还不跪迎！你做了什么？你刚才说你要让我老婆去给什么天帝当使妾？大胆！他体内的鸿蒙紫气乃是我大罗天帝之物，我乃仙界特使，你敢杀仙兵，天帝绝对不会放过！别杀我！我是大罗天帝的人。今天是我大婚，我拿着扫帚，我老婆说不宜见血。去上面有乌鸡吗？有，仙界的九灵红炖汤味道应该不错，还有那个什么大罗天帝的御花园，刚好可以用来种点葱和香菜。想关门？去上面有乌鸡吗？有，仙界的九幽灵凤炖汤味道应该不错，还有那个什么大罗天帝的御花园，刚好可以用来种点葱和香菜。何人敢毁飞升台？离奇！下界有逆天小魔入侵！走吧，去看看那叫大罗天帝抗不抗揍。何方妖孽，竟敢毁坏飞升台，布天罗地网大阵！夫君，我有点饿了。好，我们去吃饭。
出法随，斡旋造化，先王竟巨头。太冷清了，这里的建筑冷冰冰的，路上的神仙也都板着脸，像是一群没有感情的木头人。修仙修到最后讲究太上忘情，他们活了几十万年，早就忘了怎么笑了。不喜欢这里，喜欢有烟火气的地方。我们开个小饭馆吧，就当是度蜜月了。好，听你的。这店完了，我要了。这要不在仙城卖凡人吃哪来吃？仙人早就闭虎了，谁会吃这种浊气凝结的东西？怎么看起来有点像剑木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！剑木连天地都砍不断。夫君，我们要不要搞点促销？比如喝汤送仙体什么的？不用，他们不吃，我炖给你吃。什么破店，居然敢开在本少爷的仙丹阁对面，弄得整条街都是凡俗的浊气，给本少爷砸了！哟，这凡人女子倒是生的一副好皮囊。更罕见的是这先天道体的灵韵。小娘子，开什么破饭馆？不如跟本少爷回府。你们长生大道就这么猖狂吗？你敢伤我！我乃大罗天帝亲侄儿，雷霄仙使是我亲哥哥，你死定了！我的灵皇，给我烧死他！夫君，那是九幽灵皇。这鸡不错，肉质紧实，就是火气大了点。炖汤之前得先焯个水。去后院拔点香菜，今天给你加餐。好嘞。你要把我的护道神兽炖了！别急，等我炖完鸡再来处理你。啊！这是何等神物炖的汤！你刚才说大罗天帝是你亲大仙饶命！大仙饶命！雷霄是我大哥，天帝是我大伯，求您帮了我，要多少仙元我都给。有点柴，果然不如地球的无鸡好吃。你大伯是不是下过一道圣旨，要让一个下界的凡人女子去做他的第99房侍妾？您怎么知道？那是前几天天机阁算出来的，说下界有一女子蕴含鸿蒙紫气，能助天帝突破无上仙尊之魁。哦，那个女子是我老婆。天帝看中的女人已经嫁人了，而且老公是个能把大罗极限巨石神兽当鸡炖了的怪物。天帝这哪是抢女人，他妈是抢了个祖宗啊！下界邪魔，辱我仙使，毁我飞升台，杀我神皇。今日本帝要你抽筋拔骨，把那个女人锁入镇妖塔，生生世世受万火焚心之苦。大伯，救我！快杀了他！吵死了！你大伯的法相太吵了，影响我们度蜜月。
刀刃卷了点，下次得用点力了。这9幽灵凤确实比无极好吃，灵气好足，我感觉我又要突破了。那就好。等会儿估计会有很多食材送上门，我们先把店里打扫一下。下界有大恐怖！本地的万法金身，居然被一件形状如同雏菊的先天灵宝一击斩灭了本源！欺人太甚！陛下，臣愿率领100万天兵，立刻下界镇压此牢。蠢货，他就在长生大道。快去请老祖宗出关！此人身上有大因果，若不将他镇杀，我大罗贤迹将万劫不复。是谁敢在我大罗仙域放肆？老祖宗，有人毁了飞升台，还斩了素儿的法相，他手里有一件极其恐怖的混沌神器。没用的东西，敢在我地盘撒气，就算谁他星域的道祖来了，老夫也要扒他一层皮。点齐兵马，随老夫去长生大道。就是这个凡人，回老祖，就是他！小丑书生。我大罗老祖亲临，还不快把你的混沌神器交出来！自废修为，跪下受死！你们就是这仙界的管理层？哼，如此狂妄，让老夫看看你到底是个什么东西！老祖宗，快动手啊！把他！老祖，小仙大罗，拜见无上至尊！天地小儿有眼无珠，冲撞了至尊，小仙罪该万死，求至尊给大罗天界留一条生路啊！你们这排场挺大呀。不是排场，小仙听说至尊主母在这开了一家菜馆，小仙是带着天庭上下来给您贺喜的，顺便来应聘的。应聘？对，上面那群蠢货还不快滚下来给主母请安！从今天起，天庭解散，大罗仙居所有人皆归无极堂饭馆调遣。擦干净点，要是有一点油污，老夫今天就把你扒皮抽筋炖了给主母加餐。是，一定擦得锃光瓦亮。老李啊，你那9天御雷真诀控火真不错，汤都更入味了。夫君，我们就开个小饭馆，用得着把整个天庭的高管都弄来当服务员吗？怎么不用？老婆开店，牌面必须得有。他们要是干不好，明天我就换个宇宙，去抓几个神族过来给你刷碗。上菜喽！主母，您尝尝，这是火德星君用3昧真火慢炖了2个时辰的，肉质绝对鲜嫩。确实好吃，赏你1块中品零食。谢主母赏赐，谢主母赏赐，谢主母赏赐！我看着林清寒开心的样子，心里那根紧绷了3万年的弦变得无比柔软。无敌是寂寞的，但如果能用这份无敌，在这诸天万界里为他撑起一片最安稳的烟火系，那这无敌便有了意义。至尊大人，小仙有一事禀报，3天后便是万年一次的诸天万界蟠桃大会，地点就在隔壁的神域。神域的神王发来请柬，说大罗仙界这次如不交出9神仙脉作为岁贡，就要灭了我们。您看，这店里的员工要是被灭了，谁给主母削土豆啊？蟠桃大会，老婆，吃了几天鸡，想吃桃吗？甜吗？不甜就让他们种桃树的人连根拔了。告诉那个什么神皇，3天后无鸡汤饭馆歇业1天，去他们仙域团建。完了！神域那帮孙子，你们惹谁不好？惹这位祖宗，准备好被当成肥料种桃树吧！这艘船的每一块木板，都是由我随手抽取的宇宙至高法则凝结而成。别说是虚空风暴，
就算是宇宙大爆炸在船底发生，船上的人一丝颠簸都感觉不到。老祖，您说至尊大人这次去神域，打算用几招灭了神皇那个老王八蛋？几招？神王算个什么东西，也配让至尊出招？我打赌，至尊只要咳嗽一声，神域的天道就得跪下来唱生符。对，老祖言之有理。安静点，吵到朱某睡觉了。快到了。到了。这是哪个穷乡僻壤来的下界蝼蚁？连个像样的非洲都买不起。你看他们穿的衣服上面还写着字呢，无鸡汤。这是哪个丐帮的分支吗？站住！大千神域今日召开万界蟠桃大会，没有请柬、没有岁贡者滚出神域，违者神魂俱灭。张天，去给神将大人上上眼药。好嘞。这是统治一方大千世界的无上霸主，怎么穿成这副德行？神王陛下有令，大罗仙域这次必须上交9出仙脉的岁贡，否则大罗仙域存在的必要了。你的岁贡呢？岁你娘的贡！瞎了你们的狗眼！没看到我们乌鸡汤饭馆的老板和老板娘今天来团结吗？赶紧把路让开，顺便让你们神王把最好的桃子洗干净端上来。要是惹得我们老板娘不高兴，老子今天就把你们这破南天神门拆了劈柴烧火！疯了！大罗仙界绝对是疯了，竟敢在神王的地盘如此放肆！找死！老板，他们拒不接待，还想打您的船。拿着，回去挂在店门口当灯笼。谢老板赏赐。2个半步神王境的守门将被贪吃秒杀了，而且还被做成了灯笼。这个年轻人到底是什么怪物？走吧，进去尝尝桃子。陛下，大罗天帝等人到了。哦，那么他们真正着，把九玄天乖卖奉上，否则今日便剥夺他的先帝果位。大罗天帝，你这是何意？这2人又是谁？敢在我神皇宫放肆！你大罗仙业想被灭界吗？这就是你们万界最好的桃子，个头小，神力薄早，最关键的是，这桃子有重眼。放肆的蝼蚁！无论你是哪个下界来的狂徒，今日敢辱我神域，我便让你神魂俱灭！先天道体，而且还蕴含着一丝超越这个宇宙的本源之力。天！天助本皇开恩，饶你个死死！把你身边的女人献给本皇做双修鼎炉，本皇可以赏你。我这个人脾气其实挺好的，我老婆想吃桃，大老远跑来，你给吃有虫眼动的刺皮，我也没生气。但你不该对她动那点恶心的心思。这桃树种在你们神域，你们几个去后花园，把那棵蟠桃母树给我连根挖出来，搬回我的饭馆后院。是，老板。至于你，既然桃树要移植，刚好缺一点高品质的肥料，我看你这身神道本源就挺合适的。不要！晚了。带回去垫在树根底下，明年结出来的桃子应该就不会有虫眼了。遵命，老板英明。老婆，这里的桃子不好吃，我们把树带回家自己种，好不好？好呀，到时候可以做水蜜桃汁儿。走，回咱们的无鸡汤。今天团建圆满结束。
挖深点儿，树根都大。好嘞，老板。这要是吃一颗，怕是能直接立地成为道祖啊！发什么呆？落叶不用扫吗？扫，马上扫！夫君，这树长得真好。今天开业，咱们推出个新品吧，就叫鲜榨紫金蜜桃汁。听你的，去榨汁吧，小心点，别切到手。鲜榨紫金蜜桃汁，只要2块中品灵石，这分明是诸天万界最大的慈善啊！时间法则。有趣。这果汁里竟然蕴含着超脱了时间长河的终极本源。吾乃时空长河之主纣，这杯凡尘之物能入吾之口，是你们莫大的造物。这是时空之沙，里面蕴含着一个纪元的时间之力，算是吾赏赐给你们。等一下。你这给的是什么东西？凡人，你的无知可以被原谅，那是时间的迹象化。凭借此物，你可以逆转光阴，回到过去，或者看穿未来。抱歉，我不收外币，上面写的很清楚，2块中品灵石一杯，没灵石给点黄金白银也行。你拿个发光的玻璃珠子糊弄什么呢？凡人，你在试图激怒时间的化身。既然你不知敬畏，那吾便将你连同这家粗鄙的店从这片时空彻底抹去，让你们在过去和未来中永远不复存在。哎，小伙子，你在我面前玩时间，就像在太平洋里尿碾，还妄图改变海水的咸度一样可笑。竟敢打我！我乃万古唯一，我在无数个时间线上都有分身，你杀不死我！是吗？现在只有一个。喝了我的果汁，不给钱还想砸我的店，谁给你的胆子，在我的地盘吃霸王餐？洗干净点啊，小纣，左边那个盘子还有点油，老板说了，洗不干净啊，今天不许吃饭。吾乃时光之主，吾一念之间纪元更迭，我为什么要在这里洗盘子？不许用法术，用手洗，体验劳动的快乐。这是何等无上的机缘！前辈，请问这后厨每天都有这么多盘子洗吗？切，想得美！你个新来的还想抢活干？平时这些盘子可是火德星君和几个仙王抢着洗的。什么？谁也别想跟我抢洗碗的工作！我乃时空之主，我的手速是你们的100倍。这饭馆的洗碗工，我当定了。夫君，那个银头发的客人给钱了吗？没钱，所以我让他去后厨打工还债了。那就好，咱们做小本生意的不能亏本。
是混沌盟界的主宰，就有冥帝。唉，老婆，你先算账，我出去看看。这年头，怎么总有人喜欢在别人度蜜月的时候搞这么大的排场？真香啊！若是能被本帝吞噬，本帝便能打破生死界限，成就真正的永恒不朽。传本帝法旨，将这间饭馆踏平，全部抽魂炼魄，这棵树连根拔起。去！哪里来的无知凡人，竟敢对明帝陛下大呼不叫！给本王死来，化作我的腹中餐吧！你到底是什么怪物？本帝乃冥界之主，我不死不灭，我掌管一切死亡，给本帝去死！怎么就不长记性？大刘也不识抬山，冲撞了你老人家的店，小鬼这就滚回冥界！夫君，刚才隔壁修真宇宙的几个界主闻到了咱们家蟠桃汁的香味，用跨界传音玉简订了500杯，可是咱们店里没人送货呀。谁说没人的？这不是有个现成的骑手吗？骑手？老总看我这身行动还行吗？时空之主那个老板现在还在后厨用手搓盘子，老板让你跑外卖去了，手都快激动你。再说了，你仔细感受一下你身上的马甲。这是何等无上的混沌至宝啊！别傻笑了，这500杯半个时辰内必须送到，差评扣工资，超市直接把你炼成骨头汤，听懂了吗？听懂了，老板放心，保证按时送达，价给我冲！哇，夫君你快来看！老天爷啊，这难道是传说中孕育着大千世界天道本源的鸿蒙元魂？这玩意儿能做番茄炒蛋吗？老天爷，这可孕育着一方全新大千世界天道本源的无上圣物啊！若是放在外界，足以引发诸天万界最顶级的血雨雄风。只要孵化出来，它就是天生的万界主宰。哦，也就是说，这属于散养的土鸡蛋，那营养价值应该挺高的。老板，你3次啊！这可是天道之胎，你要是把它给炒了，因果本身会让这方宇宙瞬间崩塌呀！起开，别弄脏我的围裙。可是，老板，就算你要炒，咱们店里也没有能配得上这颗蛋的番茄啊。也是，普通的番茄确实配不上这等土鸡蛋。看，番茄这不就有了吗？把灭世红莲搓成了番茄。哎呦，老板，你要做菜呀？炒个蛋。这声音，这简直是宇宙爆炸的血血！啊！我突破到超脱境了，就因为闻了一口番茄炒蛋的味道，我这盘子没白洗，我愿意在这儿洗一辈子。
老婆，尝尝新出的土鸡蛋。哇，好香啊！夫君，这个鸡蛋好嫩啊，滑滑的，而且番茄酸酸甜甜的，特别下饭。老婆，多吃点。是谁？是谁抹杀了即将诞生的第9宇宙天道？是谁将无上鸿蒙元台化作了果腹之物？完了完了完了！是天道巡查纸，这可是连神皇和时空之主都要退避三舍的存在啊！发现异对，吞噬天道本源，罪无可恕，启动终极烟灭杀程序。夫君，外面怎么这么吵呀？是打雷了吗？没事，老婆你先吃，我去看看。可能是巡查使者，或者是找事的来了。他们平时就喜欢开个大喇叭嚷嚷。喂，你们几个知不知道在别人吃饭的时候大喊大叫是非常没素质的行为？还有，谁允许你们拿这种脏兮兮的眼珠子盯着我老婆看的？你到底是个什么存在？这是什么法则？无法解析，无法抵挡，最高警报！这是什么法则？无法解析，无法抵挡，最高警报！还有你，瞪那么大眼睛看谁呢？天道巡查使是吧？说的巡查使是吧？最高灭杀程序是吧？大能饶命！我们瞎了狗眼，早知道的您在吃饭，您就是把这片宇宙炖了，我们也不敢放个屁呀！